首先我们先用冷棕色和香芋色进行晕染打底，一层就可以了。我们将磨砂金的转印纸不规则的贴在甲片上，碎一点也没有关系。在不照灯的情况下，我们用万能笔将琥珀的深色以色块的形式画在甲面上，注意豹纹色块的摆位不要摆得太整齐，要留一部分的转印纸在外面，然后照灯30秒。我们把我们的万能笔笔尖压成毛刺状，然后沾取少量的彩虹黑色，然后在我们琥珀色的色块旁边压出豹纹的边框，要压出毛刺感，边框不可以完全的包住，要和色块错开。接下来我们进行照灯60秒。照完灯之后，我们用香槟色的转印纸少量的粘在甲面上，记住量一定要少哦，不能遮住我们底下的一些操作。接下来我们进行一个加固，给甲面照平，照灯60秒。最后我们上一次我们铺封层，那我们的这个款式就完成了。